商场辟谣了小米的辟谣。11月20号晚，有网友发视频反映，位于长沙步步高梅西新天地商场1楼的小米汽车展厅内发生火情，现场浓烟弥漫的画面迅速引发关注。当晚，小米发布公告，称是物业中央空调出现明火，消防部门及时到场处置，并呼吁大家不信谣、不传谣。然而，事件在第二天出现戏剧性反转。11月21号，记者联系到步步高商场相关工作人员回应称，小米辟谣公告这个描述是不对的，并指出起火点是为小米展厅自装的空调风扇电信管路，与物业中央空调无关。一场火情，两份截然不同的说法，让辟谣本身成了被辟谣的对象。尽管火情已妥善处置且无人伤亡，但企业声明的公信力也随之大打折扣。危机公关不是危机甩锅，在消防报告出炉前就急着划清界限，结果只能是引火烧身。